有国民阿嬷之称的陈淑芳女士，她初中的时候是在南洋女中毕业，不过也以《亲爱的房客》和《孤味》两部电影夺下了第57届金马奖最佳女配角以及女主角，创下了金马奖的荣誉纪录。学校也特别在83周年校庆的时候颁发杰出校友给陈淑芳女士，向她表达敬意。国立南洋女中今天举办83周年校庆庆祝大会，学生特别以精彩的舞蹈表演祝贺学校生日快乐。包括县长林之妙、立委陈欧珀、宜兰市长江崇渊等贵宾都前来祝贺，其中还包括一位相当特别的贵宾，她就是夺下57届金马双金影后的陈淑芳女士。学校除了颁发杰出校友奖之外，同时也准备陈淑芳当年在校的成绩单，证明优秀的表现从小就有迹可循。那女中是一个非常优质的学校，在以前呢到现在，过去现在未来，南洋女中呢，人家讲到南洋女中就是给人家大波浪，对不对？最赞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一位杰出的校友，他呢每一次的这个连续剧，在我们的宜兰县呢，还有全国全世界都发光发热，这都是我们的见证。今天大学姐，我们回来母校哈，我看到她的这个电影哈，我都很感动，描述我们的人生，即使人生很短暂，懂得珍惜，你的生命会很奥妙；懂得分享，你的生活会很精彩。南洋女中的学生的校友，已经成为我们宜兰城市发展最好的一个骄傲。我们也要记得，我们在美国堪萨斯还有一个姐妹校，要让我们共同来关心。不止在宜兰，在国际都有我们南洋女中在奉献、在付出，值得大家肯定的光荣。我们以学姐为荣哈，因为学姐她，这个可以说是一个在我们学子最好的典范。在这个演艺这条路上面呢，她是以艺术的角度在看待演艺这件事情，认真而踏实的努力。那让我们最感动是学姐谦卑而踏实的态度。即使在他得奖之后，他的价码他也讲了，不涨价，不涨价，这让我们非常非常的感动。也就是说，他是把演艺当作职业在看待，不是事业。这也是我们教育人员最好最佳的学习典范。在南洋女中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我不是一个很好的学生，我只是会跳民族舞蹈，我只是会代表学校去打乒乓球。有时候呢，就是我现在到现在为止，我还是非常非常的对我们英文老师很对不起。当我毕业的时候，我还是考59分，因为我对英文很排斥。但是老师说没关系，就多给你一分，你就毕业了。我说好，谢谢老师。可是我现在很怀念，但是我到现在英文还是讲不好，所以我下一部戏得要讲英文。21号以后我就要开始读书了，读英文课跟讲客家语。国民阿嬷陈淑芳也大方的和与会贵宾以及学妹一起跳土风舞，一方面回味年轻时光，同时祝贺母校生日快乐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新采访报道。